如何从400公里高的天宫空间站返回地面的？这个过程有哪些技术难点？又会遇到哪些惊心动魄的生死时刻？让我们跟随模拟动画一起了解神舟19号的返回过程。完成所有太空使命的航天员们进入神舟飞船，随着天宫空间站与飞船对接环发出金属分离的轻颤，分离弹簧以0.5米每秒的轻柔推力将飞船推离。随后，飞船开始以每秒7.7公里的速度绕地球飞行。在这期间，飞船要进行各项系统自检和确认轨道参数。在绕行第5圈时，飞船迎来返回前的第一个关键操作。在大约390公里的高度，飞船的姿态控制器启动，高速飞行的飞船要像子弹掉头般旋转90度。完成调姿后，轨道舱与返回舱开始分离。紧接着，飞船还要2次调姿，继续将方向旋转90度，变成推进舱在前、返回舱在后的姿态。这2次